《动物语》第一集。东京的冬天很冷，而且因为纬度高的关系，日照的时间很短，去到下午五点多，太阳的温暖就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已经是来到日本的第二个冬天了。我有幻想过在日本的生活应该是多姿多彩的，但经过一次又一次的挫折，我开始怀疑我当初做的这个决定是不是正确。站在新宿车站出面，以往这个五光十色充满活力的地方，现在好像很暗淡，很无厘生气的。我突然觉得这个地方好陌生。寒风加埋雨粉系咁打埋你，好冻，真系好冻。我块面就嚟冻到冇晒知觉啦。好彩月台上面有部自动售卖机，当我入完钱想揿罐热茶嘅时候，我见到罐装粟米汤。我犹豫咗一下，伸手揿咗落去。其实我不是那么喜欢喝粟米汤的，不过这个时候我见到这罐粟米汤，我想回家里吃饭，想起阿妈成日都会煲的罐头粟米汤。望着月台上面的人去到不同的月台，搭上不同的列车，他们很清楚知道自己的方向，但是我呢，一个人来到东京去追寻我自己的梦想，已经过了一年了，为什么我会觉得我和我的梦想好像距离越来越远一样。列车停站离开，再停站又离开，我眼前的景象突然变得很朦胧。我想我真的太累了，究竟我等个班车几时才会到的？瞓醒一觉，发觉自己喉咙发轻，成身都无力。我想我应该发烧，梗系昨晚长雨。我用好厚嘅棉被包住自己，连落床饮水都唔愿啊！
一个人生活最怕就是这些情况。我这些身在异地的孤儿仔，即随时病死了都没人知道。这些时候总是特别挂住家。以前病了有人照顾，阿妈会煲瘦肉粥给我吃，平时不吃粥的我病的时候竟然可以连续吃三四碗。好挂住这种味道。吃了粒药之后，迷迷糊糊地我又睡着了，还发了个梦。在梦里面我不知道被什么追紧， 我只是知道我不断地跑，但对脚又不听话，想跑又跑不快，好紧张好害怕。到我醒来的时候，成张被和床单都被我的汗浸湿了，个头是没那么重了，但依然成身散晒，攰赖赖咁。一个人的时候真的不要病，那种孤单无助的感觉比肉体的煎熬更加难受。唔该你生生性性快啲好返啦。你仲有份 assignment 等緊你㗎。记得小心看准气温，戴好领巾，免扮强人。